Good morning，Good morning，Good morning。阴天，不过我的电还是满的，感谢。这是第2天还是第3天？因为阿挺这个冰箱坏掉了，所以我把冰箱关掉了。所以说现在车里面电就特别经用，差不多每天能用个10%几就差不多了。然后第2天就算是阴天也能把电给补满。冰箱到时候会厂家去修一下，或者整个换掉。坑爹！起床就帮忙遛狗。走了，小贤，走，往这边走。走，闪 A。慢慢走吧，慢慢走，不要跑吧。像风一样。肉哥说这里面有钓鱼的地方。哎呀！那这边近啊。啊，真有！看，禁止烧烤，禁止捕鱼，但是没写着禁止钓鱼。看看，去河边看看。哦，这个地方真不错啊，里面还有个小潭，也不是小潭了，挺大的一个地方，而且下面很适合放台钓的装备。看前面的这2个老大爷，他们去哪里钓，可以参考一下，应该是老钓友了。这边后面还有喝茶休息的地方。走吧，慢点。小归小，哇，这个位置好，哇，但是这里有这么长的杆儿。中午呢，我们就吃这个燕窝牛奶黑米粥了。我拿这个锅给他把这个粥热了一下，1碗给胡哥，1碗我自己吃。月龙哥跟肉哥他们呢已经吃过了，还挺烫，等拿到外面去。这是怎么黄不拉几的？小鲜儿燕窝牛奶黑米粥，肉哇，看着感觉还不错，刚刚热过了。你吃的什么？燕窝不是鲍鱼。我和阿挺拿的是燕窝牛奶黑米粥。这是他老婆做的这个产品，听说很好。热过了之后非常好。吃。它这个粥是1款甜1款咸的。哥，我帮你。我靠，这有个东西，拉的。没吃过。哦，原来如此，抠了半天。其实口感很像那种。这辈子啥都没吃过。怎么说呢？又好久没擦太阳能板了，因为这段时间呢要长期驻扎在西安，所以说太阳能板是咱们唯一补充电力的方案。我顺便去把上面这个天窗上面的塑胶给它清理一下。你看这一点一点的，特别影响，把它擦干净点就干净一点。看到没有？其实阿挺在这边是非常尴尬的，因为这边有好多树挡着我，所以每天充电的就非常有限。不过也幸好我冰箱坏了，所以说这段时间我是把冰箱关了的，所以每天的电还都是满的。你说巧不巧？都是太阳能铺满。你看我们这几辆车都是太阳能铺满，看其他房车全都是铺的这些软板啊，这些你看，边上这辆铺的还是软板。上去把板子擦一擦。
这面天窗上面这也不知道是啥东西，像塑胶什么粘住了，超模糊。我给它喷一下那个除胶剂，然后把这边擦一下。这面窗户干净一点的话，晚上我也特别清楚一点。哎，我发现我喷了好多除胶剂，它这边的都除不掉，这样的，像全部粘住了，感觉要拿小铲子把它铲掉。可是的话，现在又没有小铲子。哎呦，网友们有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方法，可以把这种东西快速的去除？点了点炸鸡吃，垫吧垫吧。有跟着垫吧垫吧。是不是先垫吧垫吧吧？啊？我买的有锅盔，梅干菜锅盔，很好吃的。饮料、啤酒、啤酒饮料、矿泉水，瓜子饮料、矿泉水都有。瓜子饮料、方便面。这好冷啊！断烧就行。垫吧垫吧。像老式那种电视一样。哇！贾哥回来了，哎，是不是贾哥回来了吗？看岳龙哥门口的包裹，哎呦，帮忙拆包裹吗？哈哈哈，现在就有专门干这个事儿的，我靠！今天刚看了新闻，一个老头就帮忙拆包裹，他只要那个纸壳子，然后他一天可以收几十斤、上百斤的纸壳子，知道吗？他帮忙拆包裹。然后要这个纸壳子嘛，啊，那老头每天就发家致富啊。大家肯定会说，阿婷的冰箱是怎么坏了？到底是为什么坏了？我就给大家听听看。其实冰箱呢，它是能够正常运行的，只是现在制冷效果变差了。但是最主要的一点呢，是因为现在噪音变得太大了，晚上吵得我真的是睡不着觉，所以我索性把它关了，把里面东西全部给它清理了，用来就变成一个储物箱了吧。给你们开一下啊，把这个冰箱打开。需要等等，还要等一下压缩机才能工作。现在这个压缩机声音变得特别大，我一开始以为是下面这个洞它堵住了，然后把它清理了之后，发现还是这样子。昨天呢，我老婆寄了杨梅汁就到了，寄了好几箱，然后大家车里面都放不下，还是放到我冰箱里面来吧。先放了1箱，其他都存着，因为这个杨梅汁特别好喝，大家都特别想喝嘛，所以老婆又寄了7箱过来，给你们。等等，听听声音吧，这个声音真的是非常的吵。来了，有听到吗？这个压缩机工作的声音。其实白天的话可以让它开着，如果真的要用冰箱的话，但是晚上的话，这个声音真的是太吵了。太噪音了，这个声音，因为比以前那个声音我还可以忍受，但是现在这个声音真的是太吵了，真的受不了。我这刚吃完炸鸡，贾哥又点了水盆羊肉，吃不吃嘛？吃不下了，吃不下就吃。品一下，独食的我品一下，什么吃独食啊？不就是放在这里大家一起吃吗？喝2口汤嘛。我今天去吃独食了，我承认。你吃什么独食了？我错了。你吃什么独食了？金拱门。吃独食就吃不下了呀。对，我也这么看我们也是提前吃过炸鸡的，也吃不下了，只可以品一下。我们吃羊肉，我吃羊肉。我也吃羊肉，品一下。我吃月牙饼是吧？这个羊汤月牙饼是泡到里边的。给我来一个。我先喝一下原味的。放在里面吃也行，加个这个小菜。这是有馅儿的吧？没有馅。我怎么感觉它是有馅儿？有吗？没有吧？小菜。好啊，原味的还行。里面真的。加肉我来先喝一口汤。现在就上饭。哇！然后里面干嘛？你想全放了？有羊肉。它是有点这个计划。有这个粉丝。要放这个，要趁这个热汤的冲这个香菜的味道才好吃。这辣椒得放。还有单独的辣椒吗？
没有辣椒没有单，独一人一份呀。哦这个东西你就自己放就行了。这样搞一个带辣的。嗯，你们开一下嘛，我手指甲不好开。那个是辣的。他在收拾，他等我，他还让我们先吃。锡箔大饼，是不是啊？因为这个饼子什么味道都没得。啊，这个往里面塞。大家想喝茶，可是他们的车呢都没什么电了。像阿田的电呢还有95%，因为我的冰箱坏了嘛，所以说冰箱一天的耗能都消耗不了了。所以说呢，现在我的电是非常的经用，白天就算是阴天我都能充满。所以说我现在把逆变器开了，给大家把水煮了，泡茶。泡着。OK，坐等会儿。